的所有内容都是按他决定，所以如果我这个全部都回答完，大家又没有新的问题呢，我们就会提早结束。但是这一年多来这件事从来没有发生。在我里面讲的时候，大家也欢迎一面这个追问啊，或所有之类的，都可以善用这个平台。那很多朋友会说，哎，那这样子先问问题的人不是有优势吗？确实就是这样，这个人生就是这样。所以就是说，如果你先问那些问题，比较容易集气嘛，比较容易让这个大家去按赞。所以目前已经有38个人按赞了嘛，所以我们就表示说，我一回答这个问题呢，我就可以回答38位朋友的想法。这个呢，就比一开始如果大家都是传麦克风啊，或者贴便利贴写发问单，是对大家时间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利用。那所以这位朋友想要知道说，请问我对于劳基法的修恶哈有什么看法？这个今天一定会被问到这个问题，所以这是少数我事前有准备的问题。我看法大概是这样子的，我们 PDIS 就是公共数位创新空间，我们在之前每一次多方利益关系人，就是大家吵得最凶的小孩不是有糖吃，是所有人都邀到厨房里面一起做糖吃的这样子一种协作会议的这种精神。我们从之前大家可能也看过的酒驾的案子啊，或者是这个南方四岛的保护区的案子啊，或者是这个有人要把时区改到跟日本韩国一样，然后又有另外一些人说不要改到跟日本韩国一样啊等等的这些题目，我们都非常认真的用多方利益关系人的方式来讨论。那其中一个呢，就是由宫斗这个组织所提出来的，就是关于七天假的这个问题。那七天假这个问题其实大家都知道是劳动环境的问题的一个部分。那这个部分呢，因为不是劳动部主管，是内政部主管，因为国定假日现在已经统一由内政部办理，所以说呢，我们就花了非常多的时间去让宫斗，然后以及所有相关的朋友们都能够在协作会议，我们面对面用贴便利贴的方式，去累积所有大家对于劳动环境的意见，不只是七天假的意见哈。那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说，在当天的利益关系人里面，除了这个大家可能都听过的一些团体之外，我们也邀了另外一个方面的，就是工总、商总的一些朋友都一起来。那我其实对这一张图觉得非常的感动，因为以我所知，这是在近年来唯一的一次在有直播的环境底下，这几个团体的代表一起做政策制定。那当然现在的情况就比较不容易这样子做了，相信大家也都了解，但是在现在的情况之前，我们有过这样子的一个会议。那未来呢，也希望大家关心的这几点呢，能够这样子来做。所以呢，在主要的诉求上面，这个部分呢，当然我们理解到说，国定假日法接下来甚至有人要提出公投案啊等等。那为什么需要更进一步的，就是类似类公投的这种讨论的原因，就是因为到底在哪些日子才值得纪念，以及就是你放多放一天、两天，一直到七天。对于大家的总体经济的这个评估，这些部分都需要先做出来，大家才能够就事论事。那在这个中间呢，这个大家常常看到一个数字，就是根据 OECD 的调查，台湾的人均工时占所有 OECD 国家的第六高。那这个呢，我们在当时的这个讨论里面呢，也有朋友提出一个状况，就是说如果你只是把全职者跟全职者相比的话，其实我们在 OECD 里面是居于中间的，并不是第六高。但是为什么就是所有人平均起来的时候看起来是非常高的原因，就是因为台湾的部分工时的比例是远低于所有其他的 OECD 国家，几乎所有人都是全职，几乎很少人是部分时间的工作。那原因是什么呢？原因是因为我们对于部分时间的工作者比较没有像最低薪资或者其他的就业的保障。我们社会的氛围是觉得说这是打零工，我们对于中高龄的再度就业或者是一些在家的就业啊，甚至我在一开始进行政院说我要远距上班，大家都以为是在家上班，那我没有在家，我是远距上班等等的这种非典型的不管是时间或者地点的劳动样态其实是不宽容的。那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就比较会用传统的方式去做全职的就业。那当然也无形中就变成说，如果你算所有人的就是工作时间的话，那确实啊确实是比较高的。但是这个后面是说大部分的人是在全职工作，而全职工作的人跟别的卫生局全职工作比起来其实并没有比较高。那但这个是事实。所以跟这件事情相连接的就变成是有四个延伸的事物，就是薪资过低、劳工过劳、企业许多企业不遵守或根本不了解劳基法，
以及劳动没有谈判筹码。那我这边特别强调，就是这边贴的都是当时协作会议的劳资各方的代表、学界的代表、政府的代表都同意的，这不是单方的诉求，这个是大家都同意的才会这样贴上去。好，那所以接下来我们要做的事情什么呢？就是一个一个去面对这四个，然后去用各种政策手段，试着把这四件事情让它变成比较不会是纠缠我们的问题。所以在薪资过低的方面，当然这个最低薪资法，这个是总统的竞选政见，那所以这个部分劳动部目前正在研拟。那刚刚讲到这个非典型工作的保障、中高龄就业的保障、部分时间工时的保障等等，这部分劳动部也正在研拟。那当然呢，后面的这两个其实是特别困难的部分，这两个部分它不是单纯我们靠政策工具就可以做得到的，它可能是要靠好比方说在计时效率的过程里面，让大家不觉得说，哎，技职好像是次等的，然后用我们把高职改名叫技术型高中，啊，那这个可能就是对文化上面的文化干扰，但这个并不够，就是说重点是要大家觉得说，哎，技术型的高中，这件事情或者是在技职的养成过程里面，就把团结权、就把罢工权、就把协商权这些东西带进大家的教育过程里面，然后在教育过程里面不是说，哎，只会听老师说、只听老师安排，而是勇于去组织，然后勇于去 challenge。然后是在这样子的过程里面养成的劳动者，他在出来之后才能够让一般像一般的 OECD 国家一样有那么高的工会的组织率，然后以及集体协商的能力。那这件事情为什么很难用公务人员来帮忙带的？其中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公务人员自己也没有集体协商权。就是说，作为公务人员在台湾是跟各个国都不一样的哈，很多国家公务人员没有罢工权，这个就算了。那但是呢，集体协商权这个部分呢，或团结权这部分呢，在台湾是比其他国家更弱的，所以你很难让一群本来就没有组织起来的劳工去教另外一群不太有被组织起来的劳工到底要怎么组织起来。这件事情真的是要靠大家一起帮忙。那但是我自己是觉得说，先组织起来可能是最重要的一件事情，这样子才能够再往下去配合各地的劳工政策。所以我自己能够想到的就是说，我们把法令，好像现在的劳动基准法，它其实有一段时间跟工厂法是并存的。然后呢，工厂法不太适用的部分，哎，变成劳动基准法。那工厂法剩一点点，那我们未来可能需要一个新形态的，就是说劳基法现在适用是这样子，但是未来比较创新的、比较灵活弹性的，或甚至部分工时的、不受场地限制的等等的这部分，那这部分可能又需要用的法，它又跟劳动基准法是并存的。有一个过渡的期间，那这个是我对目前的就是劳动法制的这个看法。那我之前不是研究这个，这不是我的本行，所以我刚刚讲的全部的事情，其实都是这个协作会议我在带这个协作会议的过程里面学到的。那所以你也不用觉得说我讲的一定就是对的，因为我们这一整个过程，包含逐字稿、包含直播、包含这个心智图等等，全部都是在网络上，那大家都可以看了之后形成自己的见解。那以上大家可能觉得是多多少少还是有一点官腔啊，但是现在天气是这样子嘛，所以我也不可能讲的更多了哈。那我想就是说，我们等这一波不管最后结果怎么样之后，我们会尽快的去推出比较符合这个时代需要的劳动法制。那然后这边朋友马上追问哈，说这个在二次就业的部分没有如他国盛行哈，政府是否有措施去推行？今天我这是第三场这个会议，在中午在市政府待了300多人，然后上午在行政院的这个云嘉南办公中心，大家都问到很类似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好比像说劳动部的一些就是多元就业方案啊等等，它常常是好比像说所谓的中龄，像45到65岁什么之类的，但一超过65之后，其实就什么都没有。对，那这个当然也是因为传统上就是65岁就应该退休了。可是如果我们把这个东西扩增到说，你可以好比说透过虚拟实境，或者是说在家里透过远距，或者是透过部分时间的话，其实很多65岁以上的朋友，他们还是愿意跟社会有一些贡献。那好比像说我阿嬷、阿公啊、外公、外婆这4位都还在，外公101岁了哈，那虚岁，但是10岁100岁了，那他们都还是很愿意参加他们的公共事务，只是说有些可能脚不是很方便，出门不是很方便等等。但是我们透过好的网络科技，其实他们都是对社会还是有贡献的朋友。
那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可能真的需要一个中高龄就业的一个专法，那特别对高龄就业的这一部分去给予一定的定义跟保障，让大家知道说这个的意思并不是他永远不退休，而是说大家还愿意对社会有所贡献的时候，社会能够有一个办法去不造成社会的负担的情况下，让他们都还是有一些智慧啊，有一些传承的部分去推行。那这部分以我的理解，劳动部因为院长把这个当作是最优先事项之一，所以劳动部目前花了相当多的时间在做这件事情哈。那这件事情其实当然，我觉得会有这个正向的社会影响力。好，那我们就回到这个37个，目前体制内的教育可以被怎么样的教育取代？以现况而言，如何尽速改善体制内的教育？我在入阁之前的工作是12年国民教育课程发展委员会委员，那就是新课纲的课发会的委员。那我们在做新课纲的时候，有一个最基本的想法，就是说我们要从技能导向的教育改成素养导向的教育。那什么叫做技能导向的教育呢？以前是所谓的好像有分科嘛，然后大家可能会分组嘛，然后就是几个主科，然后一些副科。那在这上面，大家被鼓励的是说，你在某一个方面的技能强到一个程度，老师就会用考试或用什么方式把人跟人之间互相比较。他强调是个人的能力，而且个人能力可能差一分、差两分，但会变成学校里面社会地位的一个形成。我讲这个好像在讲异国文化，因为我读了6个小学，然后1个国中，国中念1年就辍学了，所以我从来没有跟别人比较的这个社会基础。我其实不太知道为什么有人要跟别人比较，但是据说啦，据说我们国民教育之前是这样子。那在这个技能导向教育里面，会养成一个很不好的一个状况，就是第一个是说，当人跟人之间的连接会比较竞争导向而比较薄弱。那第二个是说，人会过度认同一个单一的技能。当你认同一个单一的技能的时候，你就变成说，好像我的自尊或我的价值是建立在说，哎，我在这个技能上面的表现比其他人好一点点的这个上面。那这件事情为什么说很危险呢？在以前工厂法的时代，这不是很棒吗？但是呢，因为现在所有这种工具性的技能，就是所谓工具人的部分，很快就会都被人形工具取代嘛。这个人做工具人不可能做得比人形工具厉害，所以 AI 啊、自动化啊，所有这些东西，很快只要你能够去量测可量化的有效率的技能，一个一个就是被自动化。那这件事情，如果你本身的自尊是建立在这个技能导向的教育上的话，那虽然可以转业，可以重新训练，但是会经过一段这个重新社会化的过程，这对大家都是很痛苦的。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我们在新课纲，我们就是说，我们现在就不教小孩技能，我们也不把小孩之间互相比较，我们甚至大方的承认说，你7岁进入国民教育，到18岁离开的时候，世界会变怎么样，我们都不知道。好，那但是我们知道什么呢？我们知道有些素养是很重要的。那素养3个嘛，自发、互动、共好。自发的意思就是说，一个小孩要学什么，他对什么有好奇心，要解决什么问题，学校应该是他的资源，而不是学校叫他去学什么。所以学校应该是用各种方式，学校形态、非学校形态、创业失败形态，各种各样的形态跟社会结合形态 USR 等等的这种方式，就是在国民教育的各个阶段，甚至包含延伸到大学，是说你觉得需要什么，然后学校给你这个资源，这个叫做自发。那所谓的互动的意思就是说，在这个过程里面，不是讲台上面老师讲的才算，而是说大家都可以在讲台底下用手机查维基百科啊，或者是说，但从老师的角度来看，不是老师教你什么，而是老师跟你一起学，然后一起解决一个问题。老师只是先学这件事情，或者是更有这个学习的人脉的资源的人。那但是大家都是学习者，那并没有高下之分，因为每个人要学的方向是不同的。那第三个就是共好，共好意思就是说，一个人的自尊或一个人的价值，它是建立在他达成了什么社会使命，他解决了什么社会问题，而不是他的某个技能比他旁边的人强。因为后面的这个价值观的意思就是说，它是多元的嘛，每个人是定义自己生命的价值。所以每次AI 啊、自动化啊、各种新工具出现的时候，哎，我就少做一件事，我还是可以去达成我的社会使命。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这些新的科技是帮助我的人生的目标，而不会觉得说好像我一定要跟机器硬拼什么，然后拼输了很可怜这样子。所以就是我们要从技能导向转成素养导向，我觉得这个就是取代的方法。那当然这次的我刚讲这个课纲目前正在由课审会进行审理，那这也是第一次课程会里面有学生代表的参加，那所以我觉得这一整件事情都是还蛮顺利的，那希望能够在明年就正式上路。那这个就是我们在实验教育，台湾有非常自由的实验教育3法，实验教育里面有些失败了，但是有一些成功的实验教育里面
提炼出来的这些素养，我们现在就把它放到惯性教育，就是国民教育里面。所以在108课纲里面，基本上就是用这种新的方式去取代它。我们其实不是很担心师资培训，然后因为网络取代马路，有很多这个共学啊、视讯啊等等这些方式，我们也不是非常担心大考中心，因为其实都瞧好了。那最后我们现在担心的呢，主要还是家长，就是说如果家长还是觉得说这个小孩无论如何一定要去念大学，或者是说家长觉得说这个学没有兴趣的东西也没有关系，反正就是吃苦当做磨练，或者是说家长觉得说你一定要背诵一些东西，然后而不是去解决实际的问题，那他就会变成这个新的思维最大的阻力。所以我们现在正在尽一切可能去试着去改变家长的态度。但这件事同样的，政府其实是不是最适合做这件事情的，我们尽量做，但是很多时候是需要靠在地的组织，靠可能社区大学，靠在地的倡议者，靠更多的教育跟文化工作者来一起做这件事情。这不是一夕之间就可以去做到观念上的转变。那这以上大概跟大家分享一下对教育的状况。好，那有一位乡民叫做我是乡民哈，他说这个乡亲们汤委员对于台湾行动支付普遍并不盛行哈，有怎么这样子的看法？我想行动支付之所以还没有那么盛行，是因为电子支付呢这个状况实在还蛮好的。电子支付就是不用现金的就叫电子支付，行动支付是你要把有智慧的能够运算的拿出来付钱，好像说手机什么配才叫行动支付。那我们基本上在台湾是没有什么强制力，大家不会因为政府叫你做什么就去做什么，虽然邻近的有些亚洲国家会这样，但台湾不是这样子。所以你一定要等到手机刷这个手机比刷又有卡一卡通或刷什么东西方便的时候你才会去用，人之常情嘛。你如果刷两次这边都刷不过，或者是你发现这边要等六秒，这边刷三秒就刷过了，你当然不会去用行动支付啊，对不对？那同样道理，如果这两个都不太好用，但是巷口这个就是便利商店就有提款机，那你提前出来也很容易啊。那这样的话，当然你发现这个比较容易，那你不会去用电子支付。等于前两代都相当方便，所以这个第三代，除非它比前两代好，不然是不会使用。所以我在院里开会的时候，我常开玩笑说，我们如果现在啊，就是通令，这个便利商店不准装提款机，提款机的加速少了一半，然后又说我们接下来一年呢不罚伪钞，对，那这样子的话，那行动支付马上就90%了，对，因为就是说现金就不方便了嘛，这个提款就提不到了嘛，那这样子的话，当然大家都会去用相信的行动支付，可事实上在很多非洲国家就是这个状况。那所以因为这样他们行动支付率都是80%-90%，我们根本没有任何亚洲国家可以去跟他们比，但那个并不是台湾实际的状况。所以我们现在的方向大概两个，一个是说我们希望行动支付是大家真的觉得好用再来用，那我们不希望金管会或其他人变成大家创新的打路的石头。所以呢，在立院才刚再度通过金融创新实验条例，就是俗称的金融沙盒。简单来讲，你如果觉得金管会主管哪个法令挡到你了，或者是别的部会的法规命令哪一个打到你了，你就列举出来，然后说我接下来六个月要在某个地方违法，然后呢这六个月呢你就不会被罚，只要你提出这个申请，大家看过觉得这没有问题值得实验，那这六个月就免责了，就不会罚你。当然最基本什么洗钱防治法你不能拿来资助恐怖主义，然后什么这个资安各资，这个还是要保障啊。但是除了这些之外啊，它是一个治外法权的这个概念，也就是专门去做这个实验。但这个实验并不是只是看金融的学者专家或者科技的学者专家，它同时也会让社会学，也会让当地的朋友们一起加入，一起去看说整个社会在体验这个新科技六个月或一年，最多延长到三年之后，大家觉得这个到底是不是一个好主意？如果大家觉得是一个坏主意，那至少你帮大家付了学费，但对不起，以后就不会有这个科技了。这表示它不适合这个社会，但是如果这个是好主意的话，那政府这边他在调整法规，他在说服立法院调整法律的时候就变得很容易，因为我们就拿得出真正的资料来。那这个学名叫 Regulation Technology RegTech， 那这样子我们才有发展 RegTech 的空间。所以这个目的就是要让民间的创新者去引领政府去进行创新，那做法就是这样子的金融沙盒的做法。那在金融沙盒之后呢，我们再过一两个月会推出无人载具的沙盒。为什么叫无人载具不叫无人车？是因为现在有很多离岛也有无人船的需求，然后甚至还有垂直起降的这个
就是类似小型直升机这样子开一开就飞起来的东西，所以就很难说它是车还是飞机还是什么品的，所以我们现在就把它统称叫无人载具。那同样道理，也是你踏入这个地方，你就知道说，哦，这边我们目前限速20公里，正在跟一种新的自行三轮车，好了，随便啦，进行一个相处。那这样子，人跟这种新的智慧型生物才有可能去彼此学到说我们要怎么互动，那慢慢慢慢再去扩大，而不是说一下子就洪水猛兽，让整个社会去承受一些技术的不利益。所以这整个目的就是说，让大家有互相习惯的时间，然后这个东西技术对社会好还是坏，是让社会来决定，而不是让技术者来决定。那这件事情我们不要挡到技术者的路，慢慢我们就会有一些新的创新模式出来。那所以在这两个之后，接下来就是一般性沙盒，就是你挑任何部会的任何法规，说我就是要违法，但是呢，我要说服我的地方政府让我去做这个实验。那这个部分呢，也在接下来的中小企业、中小及新创企业发展条例里面。所以我们希望借由这样的方式，让这种真正让大家可以很方便，目前被法律挡住的，能够去进行实验。那在这里面试出一些真的是社会所需要的，那在这件事情上面，我们就可以去进一步的去发展。那这个东西，因为时间的关系，我没有办法讲非常多，但是它就是 sandbox.org 台湾上面有一些说明，那这个就请大家参与。有37位朋友想要知道说，哎，刚刚多了一票，好，所以我们换了一个问题。前段教委认为区块链的想法在未来能够成功吗？比特币是否成为未来人类日常生活中的一部分？哈，关于未来，大概有两句名言，可能大家听过的，跟大家还是分享一下哈。一个是说未来已经来了，它只是还没有均匀分布，就是 William Gibson 一个科幻小说家。然后呢，另外一个是说，Alan Kay 他是一个资讯科学家，他说这个最好的预测未来的方式就是去发明它啊，试着去发明它。那这两个在这个例子上面，在比特币或区块链上面都是适用的。当时这个 Gibson 会讲说，未来已经来，只是还没有均匀分布，是因为他当时在 Wired 这个杂志，连线杂志的邀请之下，去体验了当时好像是70年代最新的 VR 科技。所以当时其实就已经有 VR 了，非常笨重，但是呢，其实呢效果还是蛮好的。当时最大的问题就是说，你只能用它5分钟，然后就会头晕。那这个问题直到最近才解决。那但是他5分钟里面就已经看到了未来，所以他就写了一大堆科幻小说这样。那但是呢，他的这个想法其实我们现在放到这边，就是说，其实有一部分的朋友他们已经是在用区块链，不管是像 IOTA 基金会朋友用它来当做物联网的这个做法。或者是像以太坊的这个 Enterprise Alliance， 用它当做企业内部的一些清算的一些交易的工具，或像 Bitcoin Cash 的朋友，试着去让它能够更快的去做支付等等，这些对他们都已经是生活的一部分，也就是他不用等哈，未来都已经来了，对他们来讲，这个就是日常的现实，已经是人类日常生活的一部分。那现在的问题只是说，我们要怎么样让这些人跟社会上面的其他人建立起一个对话的方式，怎么样让科技进一步的渗透到这个社会里面。那在这里面呢，同样的道理，我们要问的是，社会需要什么？社会有哪些问题现在是需要创新的？所以我们目前呢，有看到几个运用区块链的方式，它其实不是直接把它拿来当做支付工具，也就是说它并不是取代新台币。新台币大家并没有觉得新台币明天就会贬到20%，大家并没有这个恐慌，在世界的别的地方是有的，但新台币是没有这个问题，所以呢，它取代新台币就不是痛点，不是现在马上要解决的事情。那但是现在大家解决什么问题呢？他们要解决就是说，好比方说我去捐了一个善款，那除了台湾最大的那几家或者联合券募这个打包票之外，比较小的这些呢，其实这个责信啊，对大家来讲，其实要花相当多的力气，才能够去确保说你捐的钱真的流到这些人的手上。所以就有像杜杜克这样子一个平台，它就是透过以太坊去看说每个人捐的善款它到底流到了哪里，它接下来这个善款它流向了哪里，然后每个部分它币别还是新台币，但是它就是在以太坊这个公共链上面去进行记录。那这有两个好处，一个是没有办法篡改，就算是这个网站的作者都没有办法篡改它，你可以去验算。那第二个是说，就算它倒掉了，任何人都还可以马上再架出一个一模一样的东西来，然后再继续去看到这个善款的流向。也就是说，在这个3个以上的 party 里面，每个人都不需要去完全相信任何人。那他在中间，即使有人宕机了，甚至你不知道他宕不宕机，所以这个 Byzantine Fault Tolerance 就是说，在这样子的情况下，你都可以还是维持这个互信的一个运作。
所以这种择信、透明等等的这种运作，在台湾是区块链比较多人在使用的，或甚至像在医疗里面，你可以去限制说，哎，你信任的几个医师共享一些你的这个身体上面的一些量测数据啊等等，这些部分不管公链还是私链，在台湾已经有相当多的应用。但是直接取代新台币，是因为新台币真的是一个相当稳定的货币，感谢我们彭海南总裁的努力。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取代新台币这件事情，并不是大家最近第一步的这个痛点，所以在近未来大概没有办法取代新台币。但是如果你觉得数位整委或者彭总裁这个讲的并不是真的，你觉得你就是要取代新台币，那这样因为金融沙盒已经三读通过了，所以就欢迎你提一个申请书出来，然后说我要在六个月的时间里面，在某个社区里面就是要取代新台币，那这样子我会很高兴这个帮忙辅导你成为金融沙盒的这个前提案，也就是说并不一定是我们说了算，只是说我们现在的理解是这样子。那有43位的朋友想要知道对于会校资讯能力测验以及英文毕业门槛存废的看法哈，这个到每个学校都会有类似这样子的问题。我记得我到中山的时候问的是，请问对于车管会脱掉学生机车的看法哈？那说真的，就是我没有在你的这个领域知识，我很难有什么太多的看法。那以我的理解，就是说，其实资讯能力测验这六个字本身就是很吊诡的一个东西。我们可以知道说，你写程式，你可以出一个题目，像 Kaggle， 你出一个题目，你就写程式，你解出正确答案就算你对，这个是很容易去测验的。可这个是程式设计能力。那但是呢，我们在十二年国教课纲里面，我们所谓的资讯能力的意思，其实是资讯素养，意思就是说你要怎么样子去善用通讯的工具来解决各种问题，不是只是写程式。你要怎么样在网络上面找到相对的资讯，然后呢能够去判别里面哪些是谣言，哪些是这个鼓动人心的一些东西，哪些它事实上有事实根据等等。那这个也是很领先各国，亚洲应该台湾是目前唯一去把资讯媒体素养当做一个基础素养，然后融入各科，而不是自己当一科去教学的。但是我们在跟大考中心瞧要怎么测这个的时候呢，确实花了非常非常多的力气。所以我其实不知道会校的资讯能力测验是不是真的能够测到这个就是资讯媒体素养了，这个真的是一个很困难的题目。那如果他比较不是素养，我看一堆人在摇头，所以我假设不是哈。好 ，OK， 那如果他不是的话，那其实他跟就是实际的资讯素养的对接了，他确实是会出现一些困难。所以我想就同样嘛，就是会吵小孩就进厨房嘛。所以如果大家有对怎么样是更好的资讯能力测验，怎么样是能够测出一些指标而不是反指标，有什么想法的话，那我想学校还是应该是有共同创造的空间了。那我只能讲一些场面话，因为我真的不知道就是学校的实际的这个资讯能力测验怎么样，我也没有做过。那其实我对于英文也是一个类似的一个情况，就是说我觉得资讯能力也好，或者是英文也好，最重要的还是一个除魅的一个功能。这个就跟法律素养是一样的，就是说不是说大家都要当律师，或者是马上有人说校方禁止我们进厨房哈。好，那这个部分就是倡议策略的问题哈。倡议策略我们可以另外讨论哈。OK， 好，那但是我先让我讲完，就是说像法律素养或人权素养或公民素养，它的意思不是说每个人都要这个守备立法权书，不是这样子。而是说每一个人对于这个基本的人权概念、法治国概念等等这些有一个基本的想法，知道说这个人有人权，然后按照法律你有言论自由，一些基本自由、宪法保障哪些东西，大概到这点就可以了。然后呢，大家不要觉得法律是很神秘的东西，就是你想要多了解一点的时候，你知道去找什么资源。然后呢，再往上的话，你可能可以当一些 paralegal， 就是一些法律相关的一些工作人员。然后再往上才是法律工作者，再往上才是立法委员、法规会大法官等等这些等等。所以它是形成这样一个曲线，每一层的人都不会因为上一层的人太专业，他听不懂，他知道往上要怎么样问问题，他知道往下他要怎么样帮忙解答问题。那这个是最理想的状况。所以城市设计也是一样，我们在设计十二年国教课纲的时候，就是希望说大家觉得城市就没什么，就像拼拼图一样，这是非常容易的事情，玩乐高一样的事情。那等到你想要多学一点的时候，再去多学一点，而不是说所有人都一定要学某种城市语言，这是一个除魅的过程。那所以我想外文啊等等都是类似的这个情况。然后另外一件事情就是大家刚刚提到啊，就是说如果不准进厨房还要怎么倡议哈，那跟他分享一些倡议的心得，就是说
什么东西OK， 那分享一些创意的心得哈，就是说我们通常在一个建制系统，在一个 establishment 里面，大概有三种不同的角色，有基层的承办人员，然后有常任的事务人员，然后有这个上面的这个政务人员，大概大部分的建制系统都是这样子。那一个好的倡议，他应该对这三种人至少一种能够去结为联盟。你要嘛是帮承办人节省他的时间，你让他知道说，如果他接受你的倡议，他的工作会生活品质比较高，可以早一点下班，或者是说你去让这些事务官们知道说，这可以降低他的风险，也就是说他在处理棘手的事情的时候，你可以帮他搞定很多的利益关系方，让他比较不会黑掉。那又或者是说，你可以帮政务人员创造政绩亮点或者选票哈。那如果你一个倡议这三种人都争取不到，这个倡议几乎不可能成功，它几乎就是你要用革命的手段，不能用倡议的手段。那但是呢，如果你跟三种其中一种有结盟，然后呢，他会帮你跟另外两种来讨论，说至少这对两种人没有太大的损害。所以我从进政府之后，我所有的工作都是建立在要么让承办节省时间，这个最多；要么帮事务官降低风险，这个有一点；要么帮政务官创造亮点，这个可遇不可求了。但最近碰到这样子的情况下去做工作，那这个时候倡议就非常容易成功，因为对任何人来讲，你都不是好像要这个 break things 哈，你是要 make things， 你是要让事情发生。所以这件事情，这个大概就是这样子。也就是说，你不是要跟人家去抢街亭啊。就是对，不是要跟人家去抢街亭哈，是一个后勤补给的这样一个概念，是一个互补的观念哈。好，那OK， 大家就已经聊起来了，聊起来的部分我就不加干预了哈。那我们就继续来回答其他的热门问题。有的朋友问说，这个对于 AI 的发展，对于人类影响的这个程度，还有未来的人类应该具备什么技能或能力，才能够被机器人所取代哈？好，这个有人想要教务长的签名，这个可能是粉丝啊。OK， 好，那我想是这样子，就是说我刚刚其实已经提到一个，就是说所谓的人工智慧，它可以把所谓现在工具人的工具性的成分，马克思说异化的成分，慢慢的都全部自动化掉。那但这件事情它是建立在一个前提上，是什么呢？是整个社会都能够去运用人工智慧，就人工智慧的民主化上面。那这件事情其实很像什么？很像我们之前就是人类发明火的时候，人类发明火的时候，当时是把人的消化系统里面一些功能移到外面去做，你很快的把食物分解成一个比较好消化状况、比较健康的状况，而且更重要的是它可以批次处理，你可以一次烟熏啊，或做很多这样子的事情，那这个很多这样子的一个工作，但是呢，却不需要，好比方说你打猎啊或者采集啊，没有吃完的就坏掉了，这是人类文明的开端。那但是呢，火焰这件事情也是很危险，但是人类文明跟火相处的方式并不是说只让一群祭司或者一群专业人员能够去使用火，而是在最一开始的时候就在家政课里面让每个小孩都能够了解到火的危险，但是又能够自己稍微做一点荷包蛋什么东西吃，那这个东西是农业的这个文明的开端。所以现在人工智慧也是一样，这一代的人工智慧是把我们脑里面的某一个神经中枢大概一两秒钟可以处理的东西能够移到大脑之外去做，也就是说它不需要是脑内的这个大的工作区去统合脑里面的各个不同的就是 cortex 的各种功能，不需要统合，它是单一的。比如说我看到一个人的脸，我马上浮出他的名字，我看到这个路上有红灯，我马上踩刹车，我看到一句英文，我脑里冒出相应的中文等等，这是单一区域一两秒可以做的事情，现在就全部可以自动化。但是综合性的，我们说价值判断的，目前还做不到，并不是说好像量子电脑做不到，但是我目前还不知道多久以后量子电脑做得到，所以以目前的状况，它跟火的发明是很像的。所以这件事情我想有两个重点，一个就是说我们在国民教育里面尽可能去做到说每一个小孩他学习的过程里他都有充足的频宽，他都有联网的设备能够去存取这种人工智慧运算的资源，让他知道说这是教学的媒体素养或者是自通讯素养的一部分，这样子的话他未来就好像自己会做一点菜一样，他不会觉得人工智慧是神秘的东西，他就会觉得说，哎，这就是生活的一部分，另外一种技术而已，那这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他的普及跟民族化。那另外一部分就是说是他是透明，它可苛责，就是说像刚刚提到的这个创新的这个载具，无人载具的这个沙盒，你可以做各种创新，它等于一个人工智慧长了轮子满街跑，
但是在过程里面他必须要充分的揭露他碰到这件事情为什么做这样子的选择，好比像说人要叫他过来或要他停或怎么样，他要学会跟人沟通。那在慢速的情况下，在小区域的情况下，我们比较容易慢慢释出这样子一种跟新的物种，我们叫做互相驯化 co-domestication。 那这个在历史上也有过例子，就是人类跟狗就是互相驯化，就是我们看着狗的眼神在看哪里，我会跟着看，然后狼看到人的眼神该在看哪里会跟着看，这个是两个物种一起演化出来的结果。所以我们就是要跟这一类新的会移动的人工智慧一起去演化出这样子的工作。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所有冗工，所有繁重复杂让人不舒服的异化的工作都移给这种反正也不会痛的新智能去做。那但是我们人类就可以 focus 在什么呢，就是创造性的社会创新的工作上，大概是这样。然后有位朋友说这个虚拟实境 VR 有没有前景我觉得当然 VR 它是在这个 hype curve， 就是所谓的 hype curve 中文怎么翻，胡乱曲线的这个已经到很右边了。hype curve 其实就是所谓的潮词曲线或者胡乱曲线它是这个很创业圈里面大家耳熟能详的一个，就是说技术的成熟它是这样慢慢成熟，但是呢在技术刚出现的时候大家会给它很多不切实际的想象，所以它的热度会，这叫过热度，就是比它能够承载的热很多，然后慢慢大家又会很失望，原来只是这样而已，那它又会比实际的成熟度低很多。那但是呢其实它对，然后其实它本来就是慢慢的在成熟。那 VR 呢确实它在大概3年前到2年前左右是过热的，那现在呢它刚好已经到这个成熟，它已经出这个低谷了，所以大家现在就蛮知道说 VR 能够做什么， VR 不能够做什么。所以现在大部分的共识就是说 VR 它在你不需要跑来跑去，那个可能只有很 hardcore 的 game 玩家才会这样子，你不要跑来跑去，坐在一个旋转椅上面稍微走动一点点，然后去做进行这种在实际环境里面也有的，好比像说你没办法真的去火星，但是你可以透过各种机器人，就 Curiosity 啊这些 Rover 透过 VR 去体验火星，那这件事情是VR 很适合的。又或者是说我们现在要讨论一个公园要怎么样一起建制，或者是旁边市政要怎么规划，哎，大家带上 VR 然后在这个虚拟案一、虚拟二、虚拟三里面做一个实际体验，这个是 work 的。又或者是说我们要在讨论之前好比像说之前我们在讨论两段式左转的时候，有一个那个机车的骑士，他就是用他的 GoPro 去拍了他的主观视角的各种转的这个状况，这个就很适合用 VR。 即使你没有开过机车的人，你这样体验过几段，可能不到5分钟之后你跟他就可以头头是道的开始讨论机车政策，虽然你从来没有骑过机车。这种主观经验的分享这件事情，其实不管在教育上、在文化上，当然也在游戏上啊，这整件事情都是 VR 目前相当好的应用，也相当有前景哈。有44位朋友表示，他们是冒着期末爆炸的风险来听讲座哈，我们这个要不要给自己一点掌声？有一位朋友问说，哎，请问要如何看待台湾现在的创业环境，青年如果要创业的话会有什么建议，非常好的问题。其实呢我们现在比较不会特别说青年创业或者青创，上一任政府就是冯燕老师、蔡云老师、毛志国老师，当时他们花了很多时间去把青创这个概念把它带出来，那也有一定的成效。那但是呢我们后来就观察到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说如果一个创业团体里面全部都是年轻人的话，失败率真的非常高。但是呢同样的道理，如果全部都是老年人的话，失败率也没有比较低。那个成功率比较高的是就是所谓的青年共创，就是说有也有壮年的朋友或者是老年的朋友，也有青年的朋友，而且如果你创业是结合利益关系人的话，还有那个利益关系方的朋友，这个时候成功率就是最大的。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就特别在讲跨世代创业、产业创新，或者是所谓青年共创，这是目前的潮词了。那但是我们不会特别去强调青年创业，可这个也是真的。就是说我自己，好比方15岁在创业的时候，那时候可能叫幼年创业、少年创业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也是必须要在网络上面，透过网络去跟很多不知道我实际年龄的40-50岁的研究者一起工作。那当然网络的好处就是说，可是网络他也不知道我才15岁。但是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如果没有结合这些比较资深的朋友的经验，
经验的话，我其实也不知道我接下来要怎么样去解决市场的问题。当时的好处是因为我没有什么预设的观点，我可以想出非常多创新的解法，但是到底哪些 work 哪些不 work， 确实也是要比较资深的朋友们来带。所以这件事情我觉得所谓经营工创是我们去处理的一个方向。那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在做社会创新的时候，很多人会去问说，哎，那就是有什么资源啊等等。那这个部分呢，这个创业生态圈，这个在圆梦网里面其实有相当好的一个盘点。那这个盘点包含从钱的部分呢，它有一个快速一览表，这个我觉得做的还蛮用心的，就是说它分成有借有还跟给钱免还两种，然后分成这个100万级的、1000万级的、3000万级以及1亿级的四种，然后呢，它会有一个这个线上的一个快速的中整的搜寻的方式，让大家能够很快的知道资金方面的这个资源。那这个资源当然不是最重要的啦，其实最重要的还是你要找到 product market fit 或者 service market fit。那所以这个怎么样去找到你提供的服务或产品真的有解决社会问题？那这个就是要靠附近的生态圈来做。那目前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不太可能做很多 demo， 但是我想这整件事情都是在这个算是一站式的网站上面去有做盘点的。那最后就是，如果你要做的是社会企业，什么是社会企业呢？就是你有明确的社会使命，你用一个商业模式来解决社会问题，就符合这三个要件。那我们目前在法制上已经给大家一些空间，新的公司法，而且呢，因为这个是各部会都觉得非常值得投入的。为什么呢？因为你如果只是创业要自己赚钱，这跟各部会老实说没有关系，所以他们依法行政就好。但是如果你有社会使命，想解决社会问题，这跟这些部会的施政方针就扣合了，等于是说你在跟他一起做他本来就要做的事情，这个时候他会非常愿意跟你结盟，然后给你很多资源。所以在这部分，就是我们可以看到10个相关部会都有大量的相关的资源释出。所以反正有兴趣的话，就可以在 se.pdc.tw 上面来看。那在这里面，我们有office hour， 就是当时大家有一个具体的希望，就是说有业师能够咨询嘛。那所以我就认了这个工作。所以像在台北的这个洪总啊，这个也是我们数位创新的一部分，因为这个跟我的那个行事历是联动的，所以说我在行事历上面一设定，这边就立刻及时的更新。所以在台北洪总，我就是有个 office hour， 这边写10点到2点是很客气了，通常是10点到10点，就是我会一直待到晚上10点，然后随时大家对创业、对社会创新有什么看法，都可以来这边跟我讨论，那整个会逐字记录，会上网。那这也不是只是视讯或者台北的朋友，我就是很固定的每2个礼拜2就会像今天才刚在那个吴凤北路那边去跟当地的朋友们讨论哈。那接下来就是高雄，然后花东，然后又回到中部。那每一个部分所有人提出来的问题不是只有我回答，而是在台北空总的11个部会远端备询，所以我们就是把2个空间接在一起，有点像这边是一个更大的投影机，然后你穿过这个就看到11个部会在台北，然后那11个部会就隔着这一面墙就看到在这边的各位。那任何人只要一提问题，我们远端备询，这边马上就接球。那这个接球呢，是所谓的暗自管控。暗自管控的意思就是2个，一个是说所有人讲出来的所有话都会变成逐字记录，这个是我从入会以来就一直维护的一个系统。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大家提出的各部会说，哎，我们会去处理哈，那这个会去处理2个礼拜之内，就必须要进入这个暗自管控的这个系统。所以这个部分我们用这种方式已经解决了非常多法令法尊等等这个部分的问题。那这个就是对创业者，就是政府只要一挡到你的路或者踩到你的脚或什么，就让我们知道，然后我们第一时间来帮忙排除。就是如果你要做的是跟部会的实践方针是一致的话，那我们作为这个全台湾最大的 NPO， 那我想就是来帮助大家的，大概这样。好，有位朋友这个想要询问哈，对于2025全面非核家园这一个不切实际的政策有什么看法哈？第一个是说我不是做能源政策的，所以以下的看法都是不专业看法哈，这个要一定要先讲在前面。同样道理，就跟刚刚的那个劳动政策，我完全是靠这个协作会议学到一样，我所有关于能源的都是在能源转型白皮书的这个网站上面去学到的。
这个网站呢是台湾目前的能源政策的一个共同协作方案，它采取的就是透过共同创造按资管考的方式来做。那这件事情呢，我并没有参与啊，但是这个是我们在做开放政府的示范的时候常常拿出来的一个例子。因为在以前是政府想讨论什么再讨论什么，但是呢，这个白皮书不是，而是民间任何提出来的问题就直接进入这个白皮书，变成大家这个讨论的问题。所以这个预备会议的每一件事情，它都在这个资讯公开里面，你可以看到它在哪一场，谁说了什么，到最后变成这个政策的什么东西，这是一个所谓的政策履历的这个概念。那这件事情它后面有非常多的背景资料，包含我们的重点方案，我们的试算的各种系统，包含预备会议里面对于未来的各种不同能源的 scenario 等等。那所以这整件事情我想没有办法在这边用一两秒钟去讲啊，但是各位可以看到说是一个非常大型的按资管道系统，就是几乎所有你能够想到的对于能源的不管是问题建议所有这些东西都在这个意见总整里面及时的去更新他们对应的方案跟计划，那也包含很多资讯视觉化的工作。那所以我大概没有办法在这边把这整个网站介绍给大家，但是基本上就是说，首先这个方案它是不是不切实际，同样道理并不是政府单一可以决定的，这要靠所有人是不是了解到这个愿景，愿不愿意接受这个愿景，然后以及在做的过程里面政府怎么样不要挡到大家的路，这些都要做到，那才有可能完成能源转型。所以它是不是切实际不是取决在行政院，而是取决在各位。那所以这件事情我想首先就大家都在从相同的基础上了解，但了解之后你可以做不同的倡议，你可以有不同的想法，但是你先确认一下之前有不同想法的人集结到什么程度，然后你再去加入他们，比自己倡议要有用很多。所以这个白皮书里面有非常多的，从环团到核能能源终结者，到各种各样子对能源有关心的朋友们，都有在里面去进行议程设定的这个贡献。哇，这个议题蛮长的。全校师生生活息息相关，中正大学都市计划发展议题，在设校的地方发展停滞，要如何发展学校旁的商圈，也就是政府有拟定中正大学第二提出都市计划开发案，发展计划拟定长达15年以上，政府是否有纳入行政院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如何加速发展中正大学旁边的商圈，请问政务委员有何看法。好，这个还蛮长的，而且需要 domain knowledge。 以我的理解就是说，我们没有在前瞻建设里面，在特别预算里面，我们确实注重的是所谓的区域再平衡、城乡再平衡，这个是确实是整个现在区域建设可能仅次于联合国永续发展目标的，就是所谓的国土再平衡的这个目标，那这个是很确定的。那但是在这个汤帽子里面，有没有专门针对这个贵大学旁边哈、去进行不管是城乡建设或者是其他建设，我很坦白说我不知道。那但是大家可以到我要这个开网站到 achievement 点 ey， 应该是这个吧，希望我没有记错。里面的这个好，然后里面就会有所有相关的计划，然后以及所有核定的部分的 FAQ。然后很欢迎大家，去按图索骥，或者在这上面给我们一些询问跟庇护指教。那这是整个前瞻基础建设计划，我们当时做了很多事情，包含常见问题集，释出一些资料，让民间的朋友能够去画地图。然后或者是大家，这是其实对行政院是一个蛮大的革新，就是说这是我们第一次编问题集的时候，用的是大家实际的问题的字样，而不是美化过的字样。那当时花了很多的力气去说服这个行政院的各相关的局处，是用大家实际的字来当做这个问题的字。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当然我们很坦白说，这是为了让 Google 可以很容易就找到。那但是我想另外一个也是去呈现说大家的疑虑是真正的疑虑，它是信任度的问题，它不完全是对执行也信任度的问题，而不是只是关于规划本身的问题。所以这部分真的是就是请大家参考，但是有没有关于中正大学商圈方面的，这我目前真的不知道，因为事前不知道会被问到这些题，没有做准备，不好意思。然后有位朋友问说，请问未来5年
台湾的产业就业的环境的走向为何？这是非常好的问题。我们目前至少看到的就是在要看网站 bgpl.us， 这并不是一个美国网站，只是比较好打而已，这是一个缩网址，就是 DigiPlus 的这个网站里面，那这个是我比较着力参与的，叫做数位国家创新经济发展方案，简称数位国家方案 DigiPlus 方案。那这个方案对最大的一件不同，跟以前的 NISI 啊或者是一些别的方案呢，最大的一个不同就是说，在以前的方案里面，政府是由上而下的去告诉大家到底要去做哪些事情，但是呢，在这个地区方案，因为封面是当时我一进来第一个工作就是重写这个封面，所以我会一直回到这个封面啊。最后这个封面它特别在讲的就是说，我们在做的事情是让数位平权，任何地方都可以有宽屏。我们把自己政府的这个治理的模型，让它变成刚刚讲的摇会吵的小孩进来厨房啊、共创啊、跨部门啊等等，这些我们都可以做。但是呢，要怎么样创新，以及让这个创新怎么实际解决社会问题，我们觉得私部门以及第三部门就是公民社会比政府适合做这件事。那所以政府在做这件事情的过程就是不要挡这两种朋友的路。那所以呢，我们不管是在法规解释上面，在沙盒上面，或者在社会企业的发展上面，基本上是让大家来告诉我们我们要注意什么。所以如果是行政院里的话，无人载具发展方案当时是排在4年以后的，但是就是因为透过这样子的共创的方式，民间SIG 就是业界的朋友都马上告诉我们说，没有，你今年就要做了。所以我们所有的这些议程设定基本上是汇集大家觉得什么是最重要的这个想法，那这个部分也不是只有业界跟地方政府，所有的公民社会的朋友都可以透过我们 join 平台，就是所谓的公民这个政策参与单一入口网站。那这个网站大家可能比较知道是联署的部分，联署的部分我刚刚稍微有讲，我就不特别多讲。但是其实大家可能比较不知道的是，上面还有所有法规命令的预告，然后以及就是行政院把各位的纳税钱花到哪里去了的这个监督的部分。而且除了行政院之外，还有审计部的部分，也就是说当公部门在试着做一些创新的时候，监察院现在不会是用旧的方法来盯我们，相反的，他会让大家知道说，行政院在试一件新的东西了，他们在用社会企业的方式促进生长就业，我们不知道怎么审计，大家来提一些问题吧，这样。那所以等于是说是统合大家的这个问题，他想拿这些问题来问我，然后呢，我再去回答大家对这件事情的关心。那我也在这个问答的过程里面，让大家知道说，那这件事情政府本来并没有定见，让大家一起来讨论出一件事情的解法。所以我们不管是 AI 的发展方案，所谓 SRP 资安的设计的等等，刚刚讲到能源的等等，都是用这种共同创造的方式来一起做出来的。所以整个的目的我想就是在把台湾从以前的单独国家指定几个产业，然后只发展它们，现在变成每一个产业都能够做产业创新，在这个过程里面去让这些产业彼此之间能够衔接，然后去让好比像说本来制造业或者是本来在做半导体相关产业等等，这些老一辈的很成功的朋友们跟新一辈的做软体做服务做设计跟人比较近的也很成功的朋友们，去透过这种双方都不了解的新技术 AI 或者是 Mixed Reality 或这些东西，去让他们彼此对话，然后去累积去结合成新的生态系。为什么这样？是因为传统的这个二代接班啊或什么，常常是因为一边比另外一边特别懂一件事，然后这边又比这边另特别懂别的一些事，所以就变成对话变很困难。但是呢，当我们看到一种新的事情出现，好比方说当时 Pokemon Go 就是那个去抓宝的那个 app 出现的时候，那这个叫做 augmented reality 嘛，扩增实境。那当时就有很多这个爷爷奶奶带着孙女孙子一起出去抓宝，可是你也不知道哪天再带哪一边，因为双方都有不同的贡献，而且对两边都是新的东西。那甚至中生代也可以负责出一辆车，一直开到10速、29公里，大家就可以一直抓。那我的意思是说，当你面对全新的东西的时候，比较愿意放弃本位主义，然后去进行这种产业的互相结盟。如果一直在卡在本来的价值链里面的话，那很容易变成一边觉得自己最懂，反而没有这个创新的空间。所以我想这个是我们目前大环境的走向。那在这里面需要很多的外来的刺激，所以就包含好比像说外国人才专访啊，或者是接下来的已经过了的就是产创，以及接下来的中小及新创企业条例等等，都是为了要让这种创新更容易留在台湾。所以以后你如果认识一个新加坡朋友，两个人一起创业，
在之前，九成的几率是你去新加坡，绝对不会新加坡人来台湾。那我们希望透过这些法令的这个改进，那我们至少到今年年底的时候，可以变成是有一半的几率是那个新加坡人过来创业。那我想能够做到这个的话，其实就差很多了。有一位迷途羔羊 Mr. Bu， 他说：“请问唐政委觉得人生的意义是什么？”那这个可以开一整天的 seminar， 所以我想我没有办法三言两语去回答了。但是我想是这样子的，就是说我分享我自己的人生观好了，跟各位的一定都不一样。我从小呢是因为我有先天性心脏病，所以呢我最早的记忆之一呢是他们那时候跟我说这个我要活到可以动手术的时候呢，这个才可以动手术，因为年纪太小没法动手术。那这个时候呢，其实我就有一种每天好像都一定是最后一天的。那但是呢，我12岁这个实际动了心脏手术之后，中隔缺损就治好了嘛，所以其实身体就没有问题了。但是呢，一个人的人格形成前12年是最重要的，所以我随时都还在这种，就是我每天睡前可能醒来就看不到下一天的这个状态里。那这个是我的核心人格，这没有办法再改变了。所以呢，在旁边呢就有一些我们叫做防御急转、防卫急转，就是说你有这个核心人格，那你为了要跟社会相处，必须要发展出一些方法。所以我发展出来的方法就是说，我在睡前我就把所有的 email 都回掉。我睡着的时候的 email box 一定是零封信，我是全部都回掉。那我参加开放原始嘛，所以说我所有的作品我在睡前我都抛弃掉著作权，我就让全世界都可以使用。然后所以这个人之将死其言也善哦，就是每天睡前都在这个状态里面。那在这个状态有一个好处，就是说醒来的时候呢，就是一个好像全新的人的感觉，就是说我不会再受到我昨天的习惯。我今天如果想要做什么新的事情，我本来这件事情都以前是都已经处理掉了，所以我今天一醒来看到新的 email 或者看到新的讯息，读到新的状况，我就可以用创新的方法去面对它，因为反正昨日种种譬如昨日死了嘛，这样。所以这个是我的人生观，所以我每天的人生的意义其实就是当天的事情，然后把它处理好。所以像我现在对我最重要的就是认真回答大家的问题。那所以这种是比较活在当下的这个状况了。那但是我想并不是每个人的人生观都是一样的，这边是人生对我的意义，就是说它是以目前一天为单位，然后尽可能在睡前去把所有的我想到的我这一天学到的都公布出来，然后都分享给大家等等。有一位朋友问说，请问您对空屋有什么看法？今年早上起床要呼吸干净的空气，看看蓝色的天空都有难度。新闻经常报道空气状况不好，但是政府似乎没有什么作为。难道拼经济比人民健康重要吗？这个真是相当to the point 哈，相当尖锐的问题。不过好在呢，这个目前我们行政有一个特色，就是说大家不管关心什么事情，我们就会在行政院的首页去这个弄一个漂漂亮亮的，把所有政策统整的一览表。那所以呢，这个我们院长的这个风格是说，他只要是民众最关心的东西，他们就会专门加这样子一个网站，然后把所有目前这个对于好比像说二行程机车、太旧换新、空撇机能化、空污法等等所有部分都集中在同样一个网站里面去做所谓红海简单扩大的行动方案啊等等。所以这个部分就请参与，就是说这是目前行政院所有有做的事情。但是我自己个人这个就不是以政委身份了，我自己觉得说这样子做还不够，所以呢我们在民间有一个叫做临时政府 G0V 的这样一个网站。其实如果大家有关心这个 G0V 的话，G0V 的宗旨是这样，就是说我们看到政府有做某件事情的义务，可是呢没有人做这件事情，政府没有部会出来做这件事情。那 G0V 的口号就是说，不要问为什么没有人做这个，你就是那个没有人，就是你来做吧。那所以说大家只要看到政府应该做什么而没有做，也就是说应该要有一个 gov.tw 的网站，但是没有，他们就我们就自己去加一个 G0V.tw 的网站。那 G0V 第一个网站其实就是觉得政府应该要公布这个所有的预算的视觉化，让大家能够看得懂，就是所谓的 budget.gdb.tw。 那所以第一个网站就是用这件事情去让大家能够看到鸟瞰图，然后让大家能够知道每个部会的相关的这个支出等等。那又因为 G0V 是抛弃掉著作权的，所以呢接下来各个地方政府包含台北市在做参与式预算，但是也包含嘉义县，
然后跟棚户线等等这些总预算，慢慢的就开始用这一套系统去让全民看得懂，不但看得懂，而且还可以跟大家对话。那这个跟空屋有什么关系呢？ Turns out 很多人是希望这个环保署除了有既有的这几个测站之外，对于更细部的哪些是固定污染源，哪些是移动污染源，哪些是境外污染源，能够做更多的揭露。但是环保署一下还没有布那么多测站，怎么办呢？就大家自己把学校捐出来，然后或者是把自己家里捐出来，就是放这种民间自己制作的 PM2.5 的观测仪，或者更多别的空气品质的观测仪，到现在已经有非常非常非常多个点了，上千个点了。那有这些资料，大家就比较容易知道说哪一天发生了什么事情，它跟当时的空气、当时的水环境等等有什么联动，以及最重要哪些是境外来的。那政府呢，在亚洲别的国家政府，他不要打这个就不错了哈，他这个绝对不会去帮助他。但是呢，台湾是蛮不一样的地方，所以从这个新政府上来之后，对于这件事情，其实我们是站在一个那我们有什么可以帮忙解决的事情的这个态度上。那好比像民间的朋友说，哎，现在 PM2.5 的量测，它要买很贵，要进口；要买很便宜，但是它量测的误差值很大。那这个资料要怎么正规化？虽然中研院做了一些研究，但是一直都是这个计划的公信力不够的最大的一个痛点。那所以呢，我们现在工研院就在帮忙研发，就是自制的、便宜的、精准度又高的感测元件。那这样大家慢慢换成这种新的感测元件之后，哎，这一整个东西的公信度就会增加。政府并不怕跟人民共享公信度，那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那另外一个是说，前瞻基础建设里面有一个叫做公共民生物联网，我们就是把这个资料，水环境的污染的资料，把地震速报的资料，灾防的资料，所有的这些部分资料，通通集中到国网中心的那个高速运算的设施里面。然后任何各位如果有做 data science， 有做资料科学，你想到一个新的 model， 你就不用自己下载这些巨量的资料，你就直接上传到国网，然后去进行演算。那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方式，政府不管做什么事情，或者民间自发做了什么事情，这些事情它的效果就能够很明确的用模型让大家能够看得到，大家既不会有不合理的期待，好比像说把移动式污染源这个降载啊或怎么样，就以为说它可以解决另外那70%-80%的问题，也不会有这个觉得政府做的事情好像都没有效果，就是说不要过了也不要不急了，就是做了一件事情它有一定的效果，这个效果可以用大家都能够检证的方法，不只是用政府的资料，也是用民间的资料一起来去建立。我觉得这个是对我自己是很重要的。有一位绅士娃娃是说，哎，好，有一位物理宋仲基说，观测到这个空气脏是不是有解决哈？观测到是解决的第一步，不然的话，你一个人设一个指标，你可以很容易的把它做到说你在那个指标就是射箭跟画靶的关系嘛，就是说你如果只是说，哎，我要达成什么什么的增进，你一定能够任意的调一个指标，然后呢不允许其他人 challenge， 然后就看起来有变好。政府呢之前呢做这种事情的时候呢比较不会被抓包，所以说呢就可以一直做这种事。但现在呢，好，会被抓包。那民间有一套另外的计算方法，然后试着好像说，哎，其实问题越来越恶化。可是呢，这个呢，同样也会被挑战。为什么？是因为大家用的数据或者事实根本就不一样，或同样的字在双方的认定根本就不一样。大家对于什么是污染，对于什么是零排放，对于什么是等等的这些东西，其实连一致的定义都没有。所以我刚刚并不是说有一致的定义、有一致的数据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我要讲的是说，大家要一起解决这个问题，而不只是互相控诉。它必须要是站在同样的事实基础上，因为有同样的事实基础，大家才能够尊重彼此的感受。这个事实也许我觉得还好，你觉得一点都不好，他觉得很开心。那这个感受上面其实并没有对错，但是在网络上，特别是很容易是大家把这个感受混进事实里面，然后就变成是说好像彼此摧毁彼此的可信度，这个很容易，然后到最后没有任何人有任何可信度。那在这个情况下，其实很难做公共政策的讨论。所以并不说不去解决脏空气，它当然有刚刚讲的那些行动方案，以及民间自发的，好比方说把二行程汰换掉，我知道民间就有一些自发的运动等等。但是在这个部分，我觉得重点还是每个人可以看到同样事实以及做的什么事情，对这个事实会有怎么样的这个做法。那有一位朋友问说，是不是可以正面这个回答问题哈？感觉一直逃避问题，确实啊，就是说我们学哲学的有个特性，就是说当问题来的时候，我们会去质疑这个问题它本身的预设。
而不会是用它这个预设本身来回答问题。所以你问我很多是非题的时候，我就会从是的一面来讲，然后我再从非的这一面来讲，这个是我的习惯。但是这并不表示我没有正面回答问题，这表示我用两面都正面回答了问题哈。所以就像刚刚大家问到政府的功能，我会从倡议者的角度回答一次，再从公共的角度回答一次。原因就是因为我并没有觉得我在帮哪一边说话，我是在促进哪边的沟通。这个是我对我自己的这个期许哈，这是对这位朋友的回应。有位绅士妈妈说。以公共道路为例，企业为了赚钱挖柏油路埋管，事后却以低品质不是低品低品质的柏油补丁填补，最后不耐使用而损毁，而政府就再次使用人民挖纳税钱重新铺道路。那这样子呢，包商就赚到了钱，国家人民却要付出社会的成本。类似的恶劣企业的行为非常多，空污、河川、海洋污染、森林资源滥用等等，不胜枚举。如何让企业负起应有的社会责任，非常非常好的问题。其实大家在传统上面，常常像这个问题的预设哈，对不起，还是要这个回到这个问题的预设。像这个问题的预设，它后面就是有这样子一个模型，就是好比像说这件，就是刚刚讲的是这个一直瀑布有嘛，那是属于治理的一部分。又或者讲到一些外部性嘛，就是环境嘛，那个是环境的一部分，河川之类。然后就好像说，社会的公益就在左边，然后有些倡议团体一直想要保护环境，然后一直想要去照顾大家的公益，这都非常好。那然后以及企业的发展，那企业家就是所谓的将本求利，或者一本万利，或者无本生意。那在这个过程里面产生的不利的外部性，是由这个治理系统跟环境系统来吸收。这个所谓左派右派嘛，这个大家应该都非常熟悉这一套叙事。那我们做社会企业的目的，就是想要打破这件事情。我自己跟社会企业最早的接触是来自于我1996年去参加了一个叫做自由软体运动，然后这个运动到1997、98年变成叫做开放源码运动，那后来就简称开源运动，后来就什么都开放了，就变成开放资料运动、开放政府运动、开放存取禁用运动、开放硬体运动、开放教育各种各样的东西。那当时我们在投入开放源码这四个字的时候，为什么不叫自由软体的时候，就是在试着说服企业说，你用开放的方式，你抛弃掉一部分的著作财产权，看起来好像有所损失，但是事实上是把维护的这个成本让整个业界都能够一起跟你负担，所以你省的钱远远超过你这个觉得你没有赚到的钱。这个是当时开放源码的一个最基本的经济论点。那这个经济论点当时就说服了一家公司，它叫做 Netscape。 各位可能太年轻已经不记得这家公司了，在我年轻的时候，那是一家很大的公司，是第一个把浏览器商业化的公司。那这家公司呢，因为微软的 IE 有一段时间是垄断的，所以说它遇到一些麻烦，所以呢，我们就试图说服了 Netscape 去把它所有的程式码都开放出来，就叫 Mozilla。它开放出来之后呢，就有一些年轻的朋友们去用了这套程式，但是用一个完全不同的角度去设计它，就创造了一个浏览器。它本来叫 Phoenix， 后来叫 Firebird， 现在叫 Firefox。那 Firefox 这个火狐这个浏览器，它就是第一次把微软的市场占有率从98%一路降到50%以下。那基本上是 Firefox 自己做到的。那当然接下来有 Chrome 有别的东西。那为什么 Firefox 能够这么成功，就是因为它是一家社会企业。在台湾很少人知道 Firefox 是社会企业，它有一个基金会是非盈利的，它底下有一家公司，这家公司赚的所有钱都不给股东，而是还到这个基金会，它是100%重新投入的社会企业，所以它可以每年赚100-200亿新台币。但是呢，它可以说我赚的每一毛钱都回来去做开放源码的生态系的培育。那像这样子的，其实在国际上有相当多的社会企业的模式是这样子的做法，就是说他告诉大家说，你不管来做这个开放源码的倡议，不管你做网络自由的倡议，做任何人权工作，都可以加进这个生态系里面。那他们去跟搜寻引擎谈合作，他们去做各种business development， 这件事情也是加到同一个生态系里面。所以说这两个东西加起来的能力就比微软自己要来的强，所以就逼得微软到最后不得不在新任的执行长之下，把它的底层的东西通通都改成用开放源码的方式来做。也就是说，它本身不只是改变了人的社会关系，它也改变了企业跟企业之间合作的关系。所以我们在做社会企业倡议的，就是在说利用各种创新的方法，大家本来觉得是弱势，只能这个手心向上的，我们就是让他们组织起来之后，反而变成强势，能够去来帮助大家。那所以这件事情，我想，他对不起，但是我还是要说，就是说。
这个模型在里面是零和的，有人赚一点就有人输一点，但是在社会企业的模型里面，我们可以用各种各样子的方式构筑一个生态系，然后让企业在获利的同时就是尽社会责任，然后让人民在组织的同时就能够建立合作经济或团结经济的这个模型。以上都相当的抽象哈，那所以我觉得我还是举一个很具体的例子，大家比较便于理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有什么具体的例子。有一个具体的例子是有一个叫做点点善的一个群募的一个企业。那他们最近在泽泽就是比较注重设计感的一家募资平台。然后这个募资平台上面，他们做一个叫天赋城市。他们做的事情就是跟接麦者，那些卖口香糖或者卫生纸，相信大家都碰过，对一些可能有一些小儿麻痹或一些下半身不是很方便的一些朋友，去进行服务设计的访谈。访谈之后呢，就把他们的痛点找出来，就是说很多人觉得他们是被黑道控制的，那很多人觉得他只会说先生小姐谢谢好，基本上不会跟他有更进一步的沟通，而且最重要就是他卖的比旁边的 seven 来的贵，为什么要跟他卖啊？那所以这三件事情加起来，就变成说接麦者，大家一直觉得是说好像是你要帮他，经过有一点罪恶感，可是事实上就是了解的程度是非常低的。那所以呢，他们就去构筑这个生态系，去找到说，哎，让他们穿的这个相当的专业，然后去做职能的训练的朋友，巨人协会，然后呢，去找到我们专门做辅具科技创新的朋友，因为其实你有一辆车，而且它有人的这个路权，比举牌小人要好，不是举牌人要好很多。所以说，企业它赞助的时候就可以有一个 LED 的LCD 的这个荧幕，然后呢，因为这个电动轮椅是有电的，所以你好好设计的话，它可以变成手机的充电站，可以变成 WiFi 的热点，可以做各种各样的创新。然后更重要的是说，他可以去当这个城市的导览员，然后卖一些在别的地方买不到的东西。那所以这件事情就变成说，哎，他变成一个服务的提供者，然后他就跟很多群募的企业说，哎，这个对你的企业形象可以翻转，它不是只是你做好事，不是只是 CSR， 它是能够让你的商品有一个出口，这是 business development， 是它可以去到别人去不到的地方去卖你的这个公平贸易或者你的这个企业的这个东西。所以一下子他就把这些生态性结合起来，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就不是说单纯的说，哎，我们就是要照顾弱势，它不是完全社会性的。也不是说我们要帮这些产品找一个出口或服务找一个出口，也不是完全赚钱的。它透过这个结合，能够把两边都能够达到两边想要做的事情，但是呢，双方彼此不是看成敌人，而是看成至少是协作的伙伴的这样化敌为友的这样一个关系。所以我们每次做社会创新，就是在试着把两边可能有些误解啊，可能觉得对方是被黑道控制啊等等的这样的一个状况，试着转变成如果不能完全信任，至少可以一起做一些事情的这个状况。所以这是算是一个具体的例子吧。那还有十分钟可以这个非常快的这个回答哈。这个社会企业与社会创新应该是由下而上草根生成的，请问政委认为这个政府在社会企业跟社会创新应该扮演的角色是什么？由政府主导的社会企业政策会不会反而变成一种扼杀哈？那然后我想问，跟这位资工肥宅抱歉，因为 slide 我会摧毁掉你的牌嘛，所以这个 coding 习惯这两题看起来是一样的，所以不好意思哈。OK， 那我自己对于社会创新、生态系政府的角色定义非常简单，就是我们替这些帮社会解决问题的人解决他们的问题，就这样一句话就讲完了。那也就是说，并不是跟大家抢 KPI。不是说什么一下子要100家、1000家设计，我对量化的 KPI 深恶痛绝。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大家觉得政府要做什么，政府本来就是大家的，所以政府就去做什么。而这个去做什么过程，你如果会冲到别人的利益，那我们就把各方都找来，然后去想出这个所谓的就是帕勒图这个改善，就是至少有一方有获益，而其他几方都没有被牺牲的这个解决方法，就是虽不满意但可接受的粗略的共识。所以我们就是一直用这种共识形成的方式，其实很有效率的，去把大家虽不满意但可接受的部分，两个礼拜都找出来。那找出来之后，我们就开始推动创新。那我的目的就是说，好比像说有一些像刚提到的一些社团、一些协会，他们以前社团反而是不能够控制
公司的，只有大公司可以设基金会，但是大的协会其实不能设子公司。那这个部分我们就是用闭锁型公司的方式去让它有，好比像说否决权或者是绝对的投票权，然后它可以用劳务出资，不需要用它的捐款来出资等等，让它能够去设立一个子公司去做它的社会使命。那像这些部分在以前并不是很多人的创新的这个想法没有在公务员脑里发生，而说第一个提出这个的公务员，他要吸收掉全部的风险。那但是呢，如果做强的是他长官哈，有全部的亮点。那但是我们因为这样子这个逐字管考的关系，现在是相反的。第一个想出这个的公务员，他能够好像第一个做出这个解释，我们商业司陈彦博这位同仁，他任何记者都会看到说，哎，他第一个做出这样子的解释或函释。那如果这个过程里面有任何政治上的风险，因为这是实验性质的，我就会吸收。所以是在我吸收风险，然后同仁有 credit 的这个前提上面，那大家就可以不断的去做出这些方面的工作哈。那我看到有一些这个，到台上来请。好，那在他们进场的这个过程里面哈，对，就是说我还是把这个问题回答完，然后再给这个舞台哈。然后所以我觉得政府主导的社会企业政策会成为一种扼杀。我们的目的就是说，政府是参与，是 endorse， 但是绝对不是控制的这个立场。如果一个社会企业的生态系是政府占50%以上，那就表示这些会来的人是没有政府就会倒掉的人。如果我们政府是促进，但是不是占50%以上，那这些人就是任何时候他们自己可以去组织，然后政府是扮演解决他们问题的这个角色哈。好，所以这问题回答完，因为我们反正也只剩七分钟了嘛，所以各位如果要上台的话就在台前，你要拍照或怎么样都随便。我现在可以上台。可以啊，请。对，没有问题，大家在手机上都还是看得到问题，这个并没有真的挡到画面。好。观赏一下各位的诉求哈，您刚刚是有讲到是不是？是我们的这个。直接看一下。OK 啊，好，没问题啊，没问题啊。所以，好，那这边有三个诉求，我就帮他们念出来了。就是说，第一个是说，请重视青年们的心声哈，就是上引号，坚决反对此次劳基法修额下引号，那这是一件事。那这个其实不瞒各位讲，我们行政院青年咨询委员会也通过了一个联署案，这个也就是在讲完全一样的事情，所以这是我今天第二次收到这个诉求哈。那第二个是说，你们反对民进党以多数人力强行将法案通过。那第三个是说，青年学生的非典型劳动要用劳基法保障。第三个诉求我可以非常快速的讲，就是说这个应该要用部分时间工时专法保障，这个差不多在各国立法里都是依托劳基法的部分。那这个是马上可以回答的。那前两个部分我不知道有谁要多讲一些什么，还是就这样就够了。你还有六分钟。OK， 谢谢。因为我们这次我们都中正的学生，对，那我们这次会来到这个地方，是因为我们都知道汤委员是这个行政院的政务委员。对，那这一次劳基法这个修了百年以来头一次把劳基法修得倒退的，这一次的始作俑者就是行政院的院长戴兴德，所以我们希望，汤委员不只是回应我们的问题，我还希望你可以透过以你作为委员的身份，能够帮我们把这个讯息带进行政院，甚至直接告诉戴兴德院长。对，好，没问题。好，谢谢。我们本来行政咨询委员就是让院长直接听到这个行政的功能。所以其实以刚刚青咨委的联署，我们本来就会在下次青咨大会，那院长也会有具体的回应。那但是呢，各位的这个声音，我想跟我们青咨委是完全相同的，甚至连字样都是一样的，好像哪里？okay， 对，那所以我想这件事情就是说，我们会一并回应。
那也会在青资会的网站上面，接下来让大家看到院长的逐字稿。其实之前有过类似的倡议，是在做无条件基本收入，那当时还是林春院长的时候，那林院长对于这个的逐字回应，我们也在青资会的网站上，所以这件事情我一定会带到，然后院长的回应我们会逐字的回在网站上，这样。好，谢谢大家。你还有想说？因为刚好那个无条件基本收入的推动，就是，我也是在其中，对对对。但是那个时候林权院长，我因为你们有开会，但是对我们来说，对啊，对我们来说那个很官腔式的回应，对啊，所以没有，只是觉得说不知道这一次的劳基法这个东西，到底进了您的这个委员会之后，是不是一样会被？行政官僚们以一个很官腔的方式，然后就是 我听到这样的回应，是，就是当然，以我理解，当时林院长对无条件基本收入，他讲说，如果是在全国范围去进行实行，这个对财。